喂，你好。你好。哎，我在健康那边金海一带啊。好啊。不好意思，你那个寄件是这样子的，当时应该是你家里面老人来寄的是吧？哦。资料来寄的件，然后当时1块钱一直没抵扣，然后后来在那里打电话给你了，然后后来他支付以后就忘记点一个现金支付了，谁知道现在1块钱可能又抵扣了，这样子我叫你个。
짱나.
这要丢，然后这样来。懂我的意思吧？干嘛？接。